你是否也曾在深夜被一阵咳嗽惊醒，在安静的房间里反复问自己，这真的只是小问题吗？还是身体在用最轻微却最执拗的方式提醒你注意什么？咳嗽太常见了，以至于我们习惯了忽略它，把它当成天气变化、疲劳过度，或是一场迟迟未愈的感冒。可正是这种习以为常，让许多真正重要的信号被悄然掩盖。很多人并不是不在乎健康，而是太相信经验，太相信等等看，直到时间在不知不觉中改变了答案。Dr. New Lizhi 曾用一种近乎哲学的方式提醒人们，身体从不突然背叛你，它只是在你一次次选择忽视时，慢慢失去被倾听的机会。长期的咳嗽，也许一开始只是轻微的不适，却可能在某个你毫无防备的时刻，变成无法回头的分岔路口。真正令人不安的，并不是症状本身，而是我们内心那份自以为安全的判断。当咳嗽从偶尔变成持续，从白天延伸到夜晚，从简单的清嗓变成无法解释的疲惫，它就不再只是喉咙的问题，而是在考验你是否愿意正视真相。很多人害怕检查，不是害怕结果，而是害怕结果会迫使自己改变生活的方式。但你要明白，逃避并不能延长健康，只会缩短选择的时间。此刻你所听到的每一句话，并不是为了制造恐慌，而是为了让你重新学会尊重身体的语言。因为真正的勇气从来不是硬撑，而是在最早的时候给自己一个看清真相的机会。当时间一天天推移，咳嗽依旧没有消失，反而在某些时刻变得更加固执。你心里开始出现一种说不清的感觉，好像有什么被忽略了，却又不愿意承认。很多人就是在这一阶段选择继续忍耐，用止咳药、偏方，甚至自我安慰来换取短暂的安心，但身体的反应却越来越真实。你开始发现，夜深人静时咳嗽更频繁，胸口偶尔出现难以描述的压迫感，体力也不如从前。这些变化并不剧烈，却像一根细线，慢慢勒紧生活的节奏。Dr. New Lizhi 常说，真正危险的不是明显的疼痛，而是那些被我们解释成正常老化或暂时不适的细微异常。悬念就在这里产生，因为没有任何一个信号会明确告诉你答案，身体只是在不断提问，而回应的方式掌握在你自己手中。继续忽视，似乎可以维持表面的平静，但内心深处却多了一层不安。选择面对，可能要付出时间和勇气，却也可能换来清晰和主动。很多故事的转折点，并不是症状突然加重，而是某一次安静的思考，让人意识到拖延本身也是一种选择。此时此刻，你或许正在这条看不见的分界线上徘徊，不知道下一步该往哪里走。但请记住，身体从不会欺骗你，它只是用耐心等待你做出决定。正是在这种犹豫、清醒交织的阶段，命运的方向开始悄然改变，而你是否愿意停下来倾听，将决定故事最终走向哪里。当你终于决定不再回避，选择正视身体发出的信号时，一切并没有想象中那么可怕，反而多了一种久违的踏实感。因为真正让人焦虑的，从来不是结果，而是不确定本身。你开始明白，健康并不是等到失去才去珍惜的奖品，而是需要在每一次细微变化中认真守护的过程。正如 Dr. New Lizhi 所传递的思想，觉察是一种力量，行动是一种尊重。只有当你愿意为自己负责，未来才会向你敞开更多可能。咳嗽也许只是一个起点，它提醒你停下来，重新审视生活的节奏、呼吸的方式，以及你是否已经很久没有真正关心过自己。很多人在人生的关键时刻发现，命运并不是突然转弯，而是由无数被忽略的小选择慢慢铺成的道路。当你选择倾听身体，走进医院，了解真相，你就已经站在主动的一边，而不是被动等待。即使结果需要面对，也比长期活在猜测和恐惧中更加值得。此刻的你，也许并没有所有答案，但至少拥有了清醒与勇气，而这正是改变的开始。愿你从今天起，不再轻视任何持续的异常，不再用忙碌和忍耐掩盖身体的呼救。因为真正的强大，是在还能选择的时候，为自己做出正确的决定。如果你正在经历类似的困惑，请记住，
你并不孤单，理解与行动永远来得及。If you're benefiting from our topics, please subscribe, like, and turn on the bell notification so you can see our new videos early.